各位大家好，2018围城国际世纪大预言系列讲座世纪大预言之千火灵环专题报告。这个千火灵环的专题报告，是因为我们在最近有接触到一些朋友也是我们宗教界里面的修炼人，那发现到一个很重要的问题是其实大家都还不知道，说宇宙空间因为层出坏灭发生了很大的事情了所谓的宇宙大爆炸的理论那是科学家看到了。实际上宇宙整个膨胀到不可思议的境地，不止时空加速，整个时间加速了，地球上的时间加速到其实地球人本身自己不知道的。那宇宙爆炸的情形呢，就是层出坏灭，这个灭绝的末节就是最后了所以才有那么多的世界末日的预言出来。但因为觉者下世我们讲到千佛灵环万主下世，那就是这个所谓的宇宙的这个创世主呢，看到非常庞大到不可思议的宇宙将因为层出坏灭而将崩溃炸毁，所以一念之间呢，层层下走。那在层层下走中号召着层层庞大天体中的法王天主这些伟大的神呢，随他下至正法这个是一件非常大的天机。整个三界被创造的真正的目的，就是因此，就是为了挽救即将毁灭的宇宙大穹非常庞大的大穹，所以呢，才有千火灵环万主下界，也才有三界的被创造，也才有很多的神下来以他的形象造人。从西方的耶和华黑人的神也一样以他形象造人当然是黑人的颜色，黑色的颜色那我们东方有女娲女娲还有一些道家道家以黄种人为主的体系。那印度当然是佛啦，以佛的这个形象下来造人的。那所以看他们的舞蹈的姿势就可以知道是很像那个就是类似佛家的佛家的那个手势手印。那我们今天特别为大家来讲到这个千佛灵环的专题呢，其实是非常重要的一件事情那围城有出一本书叫《后起之入时代之万王之王》。那这本书呢，开宗明义在开头的时候有一个标题创世子慈悲一念，层层下走，带着万主下界，千佛灵环。那我想我知道，在这个所谓的一般我们那个佛教界呢其实并不熟悉这件事情那因为末法末节在释迦牟尼佛的法在2500年后的今天呢，其实到了末法的时候一般人呢看不懂经典也没有这个觉者亲自讲法来解释任何问题，所以很多事情是摸不透的但在这一次呢真正的有东西方也好，还有这个我们中国各代的这个非常有名的预言家呢，预言了一件非常庞大的事情就是这个弥勒下世的事情尤其在近100年里面呢，很多高人曾经预言的事情陆续的展现出来。从烧饼歌里面讲到这个千佛灵环万主下界然后这件事情当然这是牵扯到非常大了，牵扯到各位的生命不只是在人这边的生命。过去人是怎样是轮回转世，所以真体不死真身元神不死所以呢，其实一直在转世，一直在等了这一件大事。
所以释迦牟尼佛在他最后49年讲法以后，讲了一个《妙法莲华经》，特别这部经的原来名字其实也是实际上叫做正法华经。宇宙空间在正法更新中提到的就是这么一件大事。然后里面呢这个是有讲到所谓的释迦牟尼佛49年讲法罗汉菩萨不是这些弟子要学的，也是告诉大家，其实大家要修的就是唯一最后一个活成大法。那只有在创世主这个宇宙开天辟地的创世主下来的时候，才能传这个从佛的国业修起的法。这样的殊胜，其实在释迦牟尼讲《妙法莲华经》的时候就展现出来了。三请佛三请释迦牟尼佛的弟子呢，三请佛呢来讲这个法，一直到5000比丘比丘尼优婆夷优婆塞离席，释迦牟尼才讲了这个故事。但讲的时候呢，还必须讲了10个譬喻，怕这些弟子虽然是罗汉弟子，跟在旁边的上座部罗汉弟子，可是也是很困难的。释迦牟尼知道这么大的事情，要一下子这些人以人以罗汉修到这个罗汉的这些弟子能一下了解这个是不容易的，所以讲了10大的譬喻，最后才讲出很重要的事情很重要的事情就是弥勒将下来，各位要留下来，阿罗汉住世就是要等弥勒下来这样才不是枉费一次的修行是因为如果你罗汉就这样走了你说回到你的世界去好了释迦牟尼的世界去那宇宙层出不穷，宇宙庞大的天体，宇宙的无量无量数不尽的世界，佛的世界，佛道神，庞大天体，宇宙大到不可思议的宇宙，即将层出不穷毁掉了，你回去也没有用的，所以都要留下来，留下来，留下来。释迦牟尼知道这些事情，所以讲了一个非常重要的经，就是《妙法莲华经》，就记述宇宙正法。创世主在人间正法，其实创世主下世来的时候其实非常漫长，一直没有离开，一直没有离开三界一直没有离开地球。因为宇宙层层空间的佛道神，这些非常庞大的法王天主，陆续在下来的时候，这个创世主必须跟大家结缘，他必须成为你的亲朋好友你的父母子女，因这样的因缘，而且还要受记，各位下来的时候要受记，你们未来将得法，将因为圣人直接在人间成就最后的救度的时候，正法的时候，各位会遇到这个法，有人的身体，而且会看到这部法的红传，甚至真实的去得到这部法。那现在目前我们在积极的把这事情打开，也是为这么一件事情大家从一个人普普通通转世多少次了，千万次了，那一直到这一次呢，突然之间告诉你，你是从天上下来的神，哇，不可思议的非常高的法王天主下来，你可能也不大怎么相信的。那西方的圣经启示录中他也提到这个万王之王。我们常常在讲说，你知道万王是谁吗？当然不是人间的国王，人间国王没有什么了不起的因为大家其实在历史的过去因为随创主下来，创主都授记大家要做过1000年的王其实大家在中国转世是第一站，然后有些转世到海外去就回来干嘛这个事情其实这个天机会慢慢打开现在主要是告诉大家你的来历。常常我们看到禅宗有一些公案常常在参话头，哪一件事情呢我为何而来
我从哪里来？为何而来？我要去哪里？我到底是谁？过去在佛家里面，我们知道，其实没有人能点开这件事情哦。这个天机唯有创世主下来亲自传法才会打开。那这次因为创世主在普度众生，所以他不会出家啊。他因为要救度到全世界，不能只入哪一个门派哈。所以他以一个所谓的布衣的形式推背图大家看到他是以布衣的形式展现。在烧饼歌流本也讲得非常非常的清楚他出生在什么地方？不在官宅里，也不做官不是官方也不在皇宫里面这个所谓出生在那个草堂内一般平民的家里边这样。这个历尽的辛苦还不是这一世，又是累世的辛苦中为了这一次的正法，其实大家也是为了这次正法，也是非常非常的辛苦为了这次法也断过头，历经的事情超过一般人那个想象了所以其实这次为什么要特别讲到千火灵环？因为我们在去年底原来要办一个这个所谓的论坛这是世界宗教世纪大论坛世界的一个宗教论坛，国际的一个宗教论坛那是因为金额问题还是机缘还不怎么成熟那我们就暂缓去办理就对了。但是这件事情千火灵环的事情是非常非常的重要，所以我们这一次呢，才特别来把这个专题拿出来也是整个我们在做这个大义眼世纪大义眼的系列讲座，就是也在筹备这个所谓的我们希望今年的年底，2018年年底呢，能够完成这个所谓的世纪大义这个世纪论坛宗教论坛。那因为人类普遍的都是有一些信仰不管东西方，这个信仰的人口非常大的。那宗教系统打开来的时候，人类其实也就逐渐可以打开来了，因为每个人都有参与一个自己认为是应该相信的学习的一个宗教信仰。那在东西方现在目前已经逐渐打开了这个义言中，这个创世主这个所谓的在这一次能够前面普度众生的时候的这一个衔接第5个佛弥勒这其实是创世主来担任的。创世主以弥勒之名在人间出世，而且这次正式的正化宇宙呢2亿年的文明史，我们人类的2亿年文明史不是宇宙2亿年的文明史呢，这个就是2个地球年。在第1个地球年的时候就已经在安排这次正法的事，所以在最后人类在因为热核战科技发展，热核战要爆炸前，创世代的人类号召人类一起建造一个月球。所以月球是一个空心的钛金属，一个空心的这个行星型战舰，它伪装成一个星球。其实当年这个月球它还有起了一个科学的效果，就是在人世间里面呢，它达到那个24小时就让地面保持光明它有这样的效果。当时月球的一面对着地球这一面呢，其实光亮无比，而且很近它轨道很近，所以在《山海经》就讲这个月球称之为不周山，像一座远远的像一座山可是它并没有连在地上。那后来因为那个亚特兰蒂斯跟母大陆作战这个所谓的亚特兰蒂斯共工氏怒撞不周山，去撞了这个最后期间因为失败嘛，战争失败以后，最后去撞了这个月球所以叫共怒撞不周山破一个小洞。所以后来呢，这个拜女娲神的原始部落跟我们这地球内部的，就是原来月球下去的这个原来的远古人类呢，有星战能力的远古人一起这样挖五色石，提炼五色石就是所谓钛金属去补什么？补那个小洞，月球上的小洞，叫做女娲补天
这时候的女娲，这个在传说中的女娲补天啊，不是那个造人的那时候的女娲。这时候的女娲呢，其实就是他们原始部落拜女娲神嘛，啊，拜女娲神的这个原始部落哈，他一起协助地内人哈。地球里面是有远古人类哈，从5大种族各肤色的人不同，到最后演进到7个种族。听说最近他们要跟人类见面哈，当然这个还有一些问题要解决啊，就是200年前发生了工业革命的问题，就是外星人介入地球。原来过去地球是不准外星人介入，可是为了这一次考验这些千活灵环、万族下界的这些生命哦，所以这些神特别安排了外星人介入。所以跟工业革命到现在来讲，他们这些外星人积极的在进行很多他的精密工程，只是人类到现在还不知道这个真正的轮廓哈。一直到宇宙爆炸的时候，外星战舰很多云集太阳系，是因为什么？因为宇宙爆炸的时候，他们的星系很多都毁掉了。他们在毁掉前呢，逃离了他们的地方。他们发现到唯一安全的就是太阳系，全部都过来了哈，过来，所以整个太阳系里面密密麻麻的星际战舰哈，但是都是隐形状态啊。未来观察地球的，全部要伪装成像云朵这样，不至于惊吓人类。那目前有一些很大的揭露哈，有一个揭露宇宙啊，它本身也在打开这个天机。那是2014年11月以后才开始向人类准备揭露这个太阳系的一些真相。但是这些生命呢，也都要听从创世主的安排啊。比地球大的这些战舰的机神都叫它躲到太阳后面。所以各位可以看到一些很特殊奇怪，怎么会有这些战舰呢？哇，不得了，比地球还大啦10几倍哈！它呢记得去年2017年呢年底的时候又发现到一个圆形的大型战舰在太阳旁边吸取能量，然后在5年前也是同样哈，这个战舰的位置稍微不一样而已。可见呢，其实我们人类这边空间已经发生了非常多大的变化，只是大家因为收集资讯的问题哈，并没有完全有一个很好的轮廓，一个拼图围城本身就是在把这个拼图人类的来历、未来跟归去的地方回家的路有一个拼图把它拼出来所以在宗教信仰的领域里面，我们在探索的过程里面也发现到了很多疑问，到最后，其实围城本身去中国大陆90年代就去的，其实刚好是这个创世主开始传话，1995年传话的时候就去大陆大概6次，最后一次是跟团过去了，就不一样，第7次是不一样。那在过去的过程里面遇到了就是游走全中国大陆自助旅行这样东南西北鸡足山大理鸡足山长江、重庆、成都、长江上海黑龙江哈尔滨这样一路过来厦门上海厦门那这样其实也可以说，其实当时就在寻找创世主弥勒的踪迹了，只是自己还不是非常的清楚。那一直到1997年呢10月的这个时间呢，到中国大陆去，又到五台山连上五台顶北台顶2次。回来的时候，在香港来看到创世主的他的书这个转法轮。看了说非常惊讶，说哎呀，惊觉人类还有真幸运还有这样的大姐的传这部法。其实对这个创世传的话，其实当时在香港看了3天，把它看完那个书后来回来台湾的时候，其实回来台湾有幸也找到他们在教一些动作当那个一位基督教长老跟我教动作的第一动的时候，我就知道，哎呀，弥勒下世了不得了！只是周边的朋友这些老学员们并不
知道这件事。他们问我说：“哎，年轻人，你觉得你学的这套功法有什么心得呢？”我说这是一个修佛大法，修佛大法哈。讲到说释迦牟尼佛，其实释迦牟尼也提到说，弥勒传法传的是佛乘大法，弥勒传的佛乘大法，那是从佛的果位修起。那人间呢，一般来讲，一般的这个所谓的像释迦牟尼佛传法，他只能讲如来以下的法，人类是不能知道如来以上的事情，一直到创世主下来。所以释迦牟尼在《妙法莲华经》特别讲到49年讲法，他没有讲法，他说他自己没有讲法，因为真正要讲宇宙根本大法的这创世主弥勒，以弥勒之身呢，就是所谓的贤劫千佛的第5个佛来讲这个话，这是创世主根本他是创世主，宇宙间多高层次的佛道神，没有一个知道这个创世主的真正名字，所以民间只能称他为弥勒古佛那很古老，他是呢这个弥勒古佛，可不是那个布袋和尚布袋和尚当年呢，他为了证实未来弥勒将会出来，那大家对他的反应是什么呢？他就讲了一个很有名的偈这个就是弥勒真弥勒，分身千百亿时40人10人自不是这个天机到现在是非常管用的，因为弥勒的分身就是他的弟子到处跟大家见面弘传他的弥勒的佛乘大法。可是有些部分呢，其实这些弟子呢根本不知道不了解他的师父就是以弥勒之身份出现的就是人类最后救度的这个弥勒圣人。那一般人呢看不懂因为他出现的时候用气功方式，尤其又受到一个庞大政权的打压所以这个事情污蔑跟打压都同时存在所以你看到推背图第41项就看到了，这个就是非常有名的推背图，1700多年就看到那个一个所谓的政权他在打压全国家的动员全国家力量，在打压这个所谓的这个圣人传的这个佛乘大法，宇宙根本大法那因为这样呢因为当时是用气功的方式呢在弘传，所以大家呢就这样误以为这个是一般气功，不是这是真正的创世主以弥勒之身份在传这个法。那这些典故、这些真相，其实预言全部这些东西方的预言家留下的非常深刻的预言，通通有很精辟的讲过了我们前面跟各位讲的从莲花微笑到刘伯恩的石碑、刘伯恩的烧饼歌，一直到我们谈到明心见性什么你是你的本性你的所谓的佛性元神然后到这个所谓的推背图讲到了弥勒下世的龙华三会。那这一次我们讲到这个千佛灵环，其实这个背景因素大致前面都跟大家介绍过，以后我们讲这个千佛灵环，也许大家都非常能够比较有个轮廓性的了解在西方也是有预言到这个圣人出世包含这个穆斯林回教这边也讲到他们尔萨圣人下来，传说中的尔萨圣人下来什么时候呢？骗子横行的时候你知道现在就是这种诈骗案子非常多，所以其实已经是全球性的骗子横行的时候，他们说的尔萨圣人就是这个弥赛亚，就是圣人世世这个弥赛亚在东方就是叫弥勒，但是这个创世主他的来自更高高到不可思议的，在宇宙间有一个称这个创世主的话号，就是所谓的无能胜宇宙间没有一个神佛道能够胜过这位的觉者，这个觉者的慈悲大到不可思议，为一切众生承担到不可思议的不可思议。
法国预言家1999年曾经这个诺查丹马斯他看到的这个东方的圣人，这个所谓的弥勒这个创世主呢，他为宇宙承担了不可思议的那个业力宇宙中非常大的黑暗物质往地球上压的时候1999年7月，由这个创世主承担起来，他把这些邪恶物质全部这样往自己身上把它这个在自己身上承受。因为这个物质一丢到整个地球上来讲，整个地球是直接会炸掉的。那因为这些旧宇宙的神在考验这个创世主，说你要传这么大的法，要这么多的这么多的神佛来得这部宇宙根本大法，所以我们要考验，要用宇宙最大的考验，把宇宙中非常庞大的一些败坏的物质往地球上压。最后是创主整个来承受。这个创主在山上隐居起来闭关起来，整个承受了9个月，全身被砸碎因为这个物质太过的邪恶了，而且是败坏的物质，所以创世在承受过程里面，整个身体砸碎了好几次，死而复活。所以后来我们知道，在西方有所谓的复活节 Easter， 其实他讲到的就是这个是诺查丹马斯，他就是在1999年这个诸世纪里面，1999年7月这个预言的延后的时候，同时也把这个典故留给西方人，希望他们在庆祝复活节的时候，不要忘记东方圣人属兔的东方圣人。其实法国预言家400多年就看到了这个圣人出生的是属兔。1951年的兔年，木兔之年，所以这种事情只有东方人才会知道，西方人不知道兔后头灵抓变搞给搞低那个所谓的属牛羊兔这个兔是它的生肖。1951年木兔之年，那个蛋呢？其实那个蛋也启示的蛋呢，这是神对人类的启示的蛋也被发现了。1994年黑龙江的一个农场里面，有个基督徒的家他养了养的鹅里面一只鹅生了一个蛋，蛋上面记来5个字：神已来到。四周神已来到，然后顶上呢，蛋的顶部有一个王，我们知道那就是万王之王来了那这个蛋其实在中国大陆好多人去看最后那个政府叫大家就是警告他们不准妖言惑众你把蛋处理掉。那个农场主人就把蛋赶快拿走就送走。有人把它拿来你们各位在网络上还可以看到这个影片他拍的影片，然后做个保护壳，把里面的蛋清拿掉蛋清清掉，怕它这个因为会诅咒掉，然后这个就把蛋呢照片就丢带出来，大陆的海外。那现在只是不知道气象不知道气象，也许这个事情圣人出世的事情整个打开的时候会再出现到各位的面前。那这个千国灵环万主下界这个事情都已经成立了也成立了，包含这位刚才看到的这个所谓的复活节的启示Easter， 明明 Easter 的英文字就是东方圣人的意思。过去很多事情我们在整理这些预言的时候，陆续都一直出来超过我们想象的。没想到说有这么多的天机都在讲到这个创世主这个弥赛亚下来的事。那我们现在说实在的，我们在想办法把它向全世界打开。那其实我们是缺乏一些朋友来帮忙你们如果觉得说这个资料非常珍贵，你们都可以把它分享给你的好朋友。如果在海外的话，也欢迎你们把它翻译成英文。如果这个视频你可以把它字幕可以打英文打中文，我们都非常欢迎的，因为这个是功德不可思议的然后功德无量这个福报之深然后大家的来意一定会很重要，就一定会遇到这个抉择记得微尘在早期的时候，年轻的时候曾经有一个愿望，就说我
啊，这个是脑袋心中里面啊冒出来一个很长远的一个信息，就是被我看到的人终必成就。当时因为还没有学佛教哈，这个终必成就也很奇怪哈。我去有设立一些宗教系统的时候，还是可能就是被我看到的人终必成佛吧。那后来得了这个创世主宇宙根本化才知道说，这个就是因为我将会得到这个宇宙根本大法，所以呢，其实我也自己告诉自己，这个将被我看到的人呢，都将必成就，这样一定会一样得到这个宇宙大法修回去哈。那这个佛神大法，其实这一次的创世主弥勒弥赛亚传的法是宇宙根本大法这个法就是佛神大法。那从佛的国业修起，所以一般人是不容易理解的。你看《妙法莲华经》，如此的不简单，就是这么一回事，就是这么一回事是非常不可思议的。所以有些宗教宗派呢，他们在干嘛拜经是可以理解的，因为这部经的威德不可思议真的太了不起了但是大家一定要弄清楚的是，弥勒下世46万亿年，因为宇宙大爆炸，所谓的整个极速时空加速的膨胀，速度加快的时候，那个银河系都急速的脱离原来的星系这个科学家一直在报道。只是他们不知道怎么回事，其实宇宙爆炸，所以圣人下世带着千火灵皇万主下界造了三界，造了人皮，就是为了这件事情。整个要来做宇宙的更新，做宇宙正化更新完了，现在大概红传它大法已经25年了，所以呢，现在就是开始准备进入人间的法正人间。这法正人间，当然这天机会整个打开正法行于世间，神佛大显，乱世渊源皆得善解对大法行而者，下无生之美，依着人心归正，众德行善，万物更新。松松无不尽大法救度之恩普天同庆，同祝同颂。大法于世间，前圣之时，始于此时。这个是创世主本身这个留下了一个预言，叫法正人间义。各位可以在网络上也查得到这份的资料。其实你在看围城的这个介绍的时候，你一定可以找到，一定可以找到这个创世主是谁。那么我们这里隐晦其名是因为需要你真正的去找。我们先告诉你天机以后，你再去找到他，你赶快去得他的法。得他的法的话，各位一定要记住，你是有责任的。先得法的有责任去证实法，去弘传大法。不管你是现在得，还是很早以前就得法的这些修炼的弟子也好，我们要以无私的这种的基础去整个把它弘扬开来。宇宙之所以成之坏灭，其实就是因为思。很高的神动了一念思念一个思结果导致它以下的层空间它创造了空间很多都成诸坏灭。所以未来的人类要能够不再成诸坏灭，未来的神，包括你的世界、你的天体、你的庞大的世界不再成诸坏灭，这些王这些法王天主你在人间的修炼里面一定要非常记住，叫破除私心所以天下为公世界大同这是接下来法正人间可能会出现的一些真相一些真相。那我们今天特别跟各位提到这个千火灵王万主下界这个就是要特别再叮咛一次因为我们的一路下走的历史都是非常不可思议的，非常艰辛的，一直到人间来。从天上的时候看到人间黑浪滚滚，人类的未来黑浪滚滚因为三界设计是以整个法界颠倒，
所以一来到人间的时候，都是为师为我的哈，非常非常恶劣的环境，造了非常大的业。但是这个创世主以他自己的功来赎了大家的罪为大家唤起这一次有人的身体，才能在这一次呢有人的身体准备得化，不记过往之恶这个创世善解一切乱世渊源这是创世为大家做的事。那详细的有记录在这个后期苏鲁时代的王王之王这一本书里面。那这本书呢，其实我们在这个博客来三民书籍你网络上一样可以买到这本书，露天的一样。那我们也有一本精装书，那个是一个典藏版的精装书。那我们这个也是限量的，它已经快要卖完了你在三民书里可以买到这个限量的精装书那一本是5000块。我们为什么要讲这本书？其实微尘不存钱所以一路过来其实是都是两袖清风都是很多我们的朋友们我们台湾的北中南的这些好朋友的来帮助我们，才能够大概将近了15场的展览包含海外在韩国香港跟德国的展览。其实我们都希望还能够到日本跟美国去展览，因为相关的有些信息包含月球的事情我们都希望能打开。天空之城就是讲月球，宫崎骏的天空之城就讲月球，还有很多的天机很多人都不知道，还有因为邪恶的意志所以有很多人都不敢介绍创世主的事。那跟各位介绍的是说，你如果要去看创世主的话知道这个所谓的千火灵王万主下界的天机，万王万主下界的天机，推荐大家去看一个叫神印艺术团最近那个2月会过来台湾演到3月这个是全球演出的。那目前这个创世主他呢用这个所谓的歌曲舞台的舞跳舞的方式呢一个艺术表演的方式来告诉大家千火灵王万属佳节的天机。这个就是神印要表达的，其实是这个创世主把他过去讲法9天传法的整个功力压在2小时的神印表演中。所以你们去看，有的朋友去看的时候，你会很惊讶，不可思议全身的变化是非常大的相等于当年的9天的讲话那今天呢，我们特别跟各位介绍到千火灵王的事情呢就先介绍到这里，还希望大家多来帮忙，多来推广这个，我们把这个世纪大业的事情向全球打开做这件事情，哪怕你在网络上一个转发按一个赞，其实众神都记录下来了，这是不可思议的，唯一的不可思议唯一的不可思议。所以你在后面一定会所谓的得法因为人类将有80%以上的正面得法。那得法的时候，你在这么庞大的积德积下这么庞大的威德的时候，其实你要修出多高的功都不可思议。这次整个修炼呢是完全门全部打开，都没有门了也没有封顶。你要修多高，就看你的心性，看你在历练中吃苦得悟人舍中苦中苦中，你能修出多高的信心就是多高的信心。那也是因此跟大家共勉不管你是修炼人还是一般的我们还没有得法的朋友们，这个圣人下世的真相是真实的，真实不虚的。一修炼人不能讲假话。我们告诉各位呢，创世圣人弥赛亚已经来了，创世主已来了，请大家赶快分享出去。谢谢大家，谢谢大家，谢谢大家。